这波流感太厉害了，最近我们急诊科已经人满为患了，到处是发烧的、咳嗽的，我也中招了。一条视频总结流感经验：甲流起病急，往往上午喉咙痛，下午就开始高烧。这时候建议在确诊甲流后的48小时内服用抗病毒药物，缓解不适。但不要觉得吃完就万事大吉了，即便退烧了，甲流之后往往会伴随着咳嗽反复、喉咙肿痛的情况，稍有不注意，还有可能合并支原体感染、呼吸道合胞病毒感染等其他的感染。烧退了又烧，咳嗽更是停不下来，这时候可以备上极致糖浆，有清热化痰、宣肺止咳的作用。里面的鱼腥草、金荞麦、四季青被称为治咳三板斧。根据儿童急性支气管炎，中西医结合诊治，专家共识，极致糖浆儿童也能用。像流感或支原体引起的咳嗽、感冒咳嗽、急性支气管炎咳嗽、咽喉肿痛等都可以用，特别是对老年人、孩子这些抵抗力差的出现不适，越早用药越好，避免引起肺炎、心肌炎等重症。但要注意啊，糖浆剂型服用后20分钟内最好不喝水，让药物在咽喉表面形成一层保护膜，从而起到缓解咳嗽、减轻炎症的作用。你记住了吗？